怪你外月最小的心。黄秋雨，你吃我的，穿我的，带我的，最好连我哪里都抢走。你哪会这么酷？袂当我袂讲啊！你敢有啥物证据？昨你甲阮翁倒伫你的眠床顶的时阵，我伫伫门口。我亲目睭看，阮翁甲你一个袂见笑，食我狗狗。望阮陪伊的小三，倒伫眠床顶，这是诬告无？黄秋雨，我对你这么好呢，你居然是安尼回报我的？你最好是莫落去甲我动手，若无。我咪对你无客气。多罗，你若不是查某人，我真正给你打落。请袂见袂少，不敌廉耻啊！公民与道德，大家家家要去哦。我是不是哪一届见过你，离开因，还一个完整的家庭？啊，你即摆拍死无爱提钱啊？为输这个傻仔，连个高冠廷的身躯顶。你看你个高官弟，即摆剩一口气啊，要死啊！我看你这只傻仔哦，嘛要无命啊！等下出去你甲说你个，准备好配谈配弄哦，配到阴时为止啦。高官弟，你这笨蛇，你敢知你的行为已经伤害到偌济人啊？你走见佳佳，我后生汉正。你敢不知你外口见笑甲头拢打袂起来？你对你的家庭不忠，连我的家庭嘛破碎。你莫甲我讲，你是无法度控制你的冲动造成的。高冠廷，你实在够可恶的你！我你该跑死！我你，你凭啥物怕伊啊？那不是当初你家暴，我无家庭，我哪有可能受到冠廷的照顾，甚至最后。去爱着伊，这一切都是你唔对啦！我承认，我唔是一个好翁婿，啊，不过我嘛受着教训，才有受到你制裁。即摆为着后生，我真心忏悔，改过自新。但对是你呢？你脑筋甲下下无清楚啦！拜托的，你若有良心哦，赶紧回头认错。即摆高太太就伫遮，你去甲换一个室嘞。然后咱一家人，我离开台北。咱下港生活重新开始好无？不可能啊！金星龙下面拢有，我只有冠廷，我不可能离开伊。我本来想要替你留一点仔尊严，想要继续保护，原本属于我一个可爱的家庭。也毋过，昨我看到你甲秋雨揽掉的时阵，我才了解讲，去用反背迄种痛苦。不是凊彩就用还完的。所以我无想要跟你搁继续做假面夫妻。所以，各位选民，请你用你的选票来制裁这个。对婚姻不忠，搁想要出来骗选票的恶计好选人。